是活出爱啊。它其实就是跟那个刚刚的动作很多重复的，跟好心情很多重复的哈，就是爱呀，好爱呀，爱呀这样哈。好，那是有一份爱，有一份爱就大爱心，从天而来啊，从天而降，它比山还高，阿比山还高，啊，比海还深，深到太平洋去，那测不透，啊，摸不着，但是却看得见，啊，一样就是看前面，然后看旁边，啊，看得见，因为有你，因为有我，甘心给，用心爱，啊，分享出去，然后把心中这一份爱，大爱心、小爱心、大爱心，哈，活出来，活出来，啊，这是第一段，有一份爱。好，然后副歌呢，耶稣的爱激励我，耶稣钉十字架啊，钉十字架，然后激励我，啊，就是我们刚刚说，就是这是一个手语动作，激励我，敞开我的生命，让自己成为别人的祝福，哈，祝福好像摸摸胡须，这也是打手语嘛，手语祝福，然后耶稣的爱点燃我，哈，fire 有火。然后心中熊熊的爱火，让我们大家一起together向世界活出爱，让大爱心。我再从头再一次哈，歌词从头来，它就是反复会有完整的2次。好，第一个记得吗？有一份爱从天上而来，是天父的爱，比山高，比喜马拉雅山还高，比海还深。测不透，摸不着，却看得见。因为有你，因为有我，甘心给，用心爱，把心中这一份爱活出来。副歌，耶稣的爱激励我，敞开我的心门，让自己成为别人的祝福。摸胡须。来自耶稣钉十字架，耶稣的爱点燃我心中熊熊的爱火，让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爱。好，所以活出爱就是2段的歌词，大家用力把它记熟哦。